以人民币计价的宝岛债券去年上路以来争议不断，目前呢已经发行了总金额高达人民币116亿元，也有台商陆续的挂牌上柜。不过专家提醒，不能够只看表面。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也曾经表示，对于宝岛债并不以为意，认为政府如果有多的资金，应该要用在刀口上。恭贺宝岛债券上柜挂牌成功。锣声响起，去年11月接任统一集团董事长的罗志先，首个公开行程就是为集团转投资的统一中控回台发行的宝岛债券主持挂牌上柜。目前是要发大概10亿元人民币嘛？那未来还有加码的空间吗？一定会有。你如果随着业务的发展，其实也不只是统一中国控股公司，我相信所有其他台商的企业可能现在都已经在规划思考如何利用这个金融工具。以人民币计价的宝岛债券自2012年上路以来，发行总金额达人民币116亿元。不过争议也不断。去年底，陆资银行大动作，连续2天在报纸头版刊登广告，署名台湾多家银行进驻宝岛债券发行，但银行表示不知情，立委也指出安全疑虑。就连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也曾表示，对宝岛债相当不以为然，这是全台老百姓的钱，应该把钱用在对台湾结构转型、技术升级最重要的节骨眼上。其实我们应该更深层思考的事情，就是为什么台湾的资金大家都想要把它换成人民币，然后去买宝岛债？但重点是你投资的这些东西，它将来的在生产面的表现怎么样？厂商会不会能够持续下去？会不会能够存活？或者是会不会倒闭？这事情其实通通都充满了风险。面对宝岛债券，业者企业提出警讯，只能提醒在投资前，投资者能够谨慎评估。新唐人亚太电视高建伦、李晶晶，台湾台北报道。